婆罗门教时代的种姓分立，既在理论上更为完备和严格，也在现实中得到了更为普遍的实行，从而实行不同种姓的人不准通婚，甚至不准同席而坐、同期而饮。凡违反种姓制度分立的规定者，即被逐出原所属的种姓，成为种姓之外所谓不可接触的贱民。但是想要生活上按照以上规图要求进行运行，某种程度上而言，这只是一种理想国的图景。能够贯彻以上理论的重要原因，还有业报轮回说和纯洁论的思想。其中轮回说有2个重要的概念，第一个概念是业的概念，就是摩卢法论中我刚刚引述的原文业，在印度教以及婆罗门教中被广泛使用，梵语嘎哈玛。另外一个是法，法主要是种姓制度中不同种姓的行为准则。如果你是婆罗门，你的法就是传道授业，为大家解决精神需求；你是刹帝利，你的法就是去保护婆罗门，统治其他一切种姓。而业的概念就是你的行为总和，按照你的法行事，你就可以积累业的数字总和；违背法行事，会减少业的总和。这个行为总和被称之为业力。业力在伦理上的善恶属性导致的善业有善果，恶业有恶报的结果。灵魂在轮回转世采取何种形态，遭受何种生活，完全是由既往之世生成的业力所决定。印度教认为轮回中一切状况都是痛苦的，而人们只有通过艰苦卓绝的思想证悟与虔诚的实践修行，才能摆脱这种轮回，实现自由解脱。业报轮回说理论让人们相信现实的不平等实际上体现着一种永恒的平等，而且正是现实的不平等在维护着永恒平等的正义。按照这个理论，人在世界上出生于哪一个种姓，从事什么样的职业，履行什么样的义务和责任，乃是人们自身所造就的善恶诸业自我形成。认为人的现世、前世和来世都是由每个人自己所创造和积累的业力所决定。这样的思想实际上等同断定种姓间不平等不仅是合理的，也是神圣的。一个人无论是高种姓还是低种姓，是高贵还是卑贱，是幸运还是悲惨，都是由他自己本人前世行为的结果，并且他现在进行的每一轮的行为中，又继续不断地决定着他的来世。如果说个人灵魂轮回说的业力太过于抽象，不便于实际操作，在纯洁论的洁净与不洁的标准中，对于种姓制度的划分有着重要的依据。社会中不同的职业按照洁净程度进行划分，以此排列对应的社会地位。摩卢法典第5卷第135颂明确规定，油脂渗出物、精液、血液、头垢、尿、屎、鼻涕、耳垢、痰、内、眼屎、汗是人体12不净物。祭神、讲诵、吠陀经典与神有关的职业被认为最为洁净，从事这类工作的婆罗门当然也是最洁净的。与杀生有关的职业如屠宰、捕鱼、狩猎等，接触人畜排泄物的职业如洗衣、理发、接生、清扫等，这都被认为不洁。而不洁还包括暂时性不洁和永久性不洁，而这些最为不洁的工作都是由4大种姓之外被称之为永久不洁的贱民来担任，社会地位也自然是最低的。印度教还把不洁看作像传染病之类的东西，可以通过直接或间接的接触而传染。食物传授可以传染污秽，故有了关于共餐的决定，同属于一个种姓集团的人才能共餐，高种姓的人不得从不洁种姓手里接受食物，甚至导致高种姓制度的人到近代都不会在外就餐。另外，因为肉制品的不洁，故素食者比食肉者的地位更高，从事污秽不洁的职业故被污染，故有了职业严格限定。社会交往中也会传染污秽，故一个种姓制度的人形成了封闭的社交圈子。
种姓隔离的其他各种表现方式，几乎都可以从纯洁论的观念中得到解释。洁净与不洁的观念提供了一个清楚的轮廓，诠释着种姓制度的社会地位以及其他种姓的关系。种姓制度既在一定程度上是一种社会分工的制度，但它同样也是一种等级区分的形式。印度教根据以上的种种思想，建立了一整套关于种姓制度区分、超越现实和来世的永恒理论。种姓制度建立在神哲基础之上。关于种姓制度，我看了相关20多篇论文或专栏撰稿，对比了一些英文资料，我获得了种姓制度2个相对极端的观点。一种是阶层划分和固化给印度社会带来严重社会问题，一种是种姓制度在社会分工的正面效果，在宗教、哲学、人类学上亦有提出大量种姓制度适合印度社会的理论。对于宗教和信仰而言，我个人表示尊重。我希望通过客观的方式，特别是在宗教背景的影响下，将种姓制度描述传达清楚。如果喜欢的朋友，请点赞、订阅、关注我。有任何想法，也欢迎评论转发。下一期有关于一些偏见和误导、种姓制度在现代生活中的影响，我想谈一谈自己的认知。想知道为什么印度没有足够的厕所吗？原因你可能已经猜到了。快点击我的首页查看邪恶与愚昧、阶层固化、种姓制度式的偏见与误导，验证你的答案。